陆大哥，乔嫂子，你们只管把心放肚子里。闺女嫁过来，我肯定拿她当亲生看待。我家徐安也绝对心疼媳妇儿，我保证对新媳妇儿好。这老徐家以前靠打猎日子还行，可15年前徐芳才上山摔断了腿，彻底成了废人。他那媳妇儿熬不住，第3年就卷铺盖跑了。亲妈跑路那年，徐安才11岁，硬扛起这个穷得揭不开窝的家。这一晃都25了，还是个光棍儿，10里8乡的，谁敢把大人的火坑里推？可我们家田儿也是10里8乡出名的，活了18年，没洗过一件衣，没做过一顿饭，下地干活更是天赋夜谭。虽说不是灾荒年，谁又敢娶个光吃饭不干活的活祖宗？我知道家里穷得叮当响，还拖着我这个摊子，但徐安现在继承了打猎的手艺，日子正缓过劲儿来。只要不嫌弃，哪怕女方有点毛病，我们也认了。我就盼着我那个孤零零的儿子晚上睡觉能有个暖被窝的体亲人，我保证对新媳妇儿好。这体格子，田儿要是不干活，被他一巴掌拍下去，还不当场散架，绝对不行。宁可养他一辈子，也不能送去挨打。徐老哥，您先坐着歇会儿，我俩得去屋里商量商量。你是不是想拒了徐家？那还用说，之前上门提亲的，缺胳膊少腿的，想找生育摸鸡的老光棍，全让我拿大扫帚轰出去了。你瞅瞅那小子的身板，闺女嫁过去惹他不痛快，一拳不把咱闺女砸成肉泥啊！不能光看外表，你仔细想想，1年前咱俩上山，你被毒蛇咬了，是谁救的你？听你说是路人背我回来的，连个面都没见着，哪有机会道谢？我刚才仔细认了认，那天救你命的就是徐安。当时我拼命喊救命，没多会儿真招来个人，个头又高又壮，1年行时还符合。必须立刻把毒血吸出来，不然毒气攻心，大罗神仙也难救。算了，还是我来吧。人家经验老道，还在山里找了几味草药嚼碎给你敷上，硬生生耍你背回了家。你当时怎么不留恩人吃顿饭？咱可得好好谢谢人家。我哪能没留？人家死活不肯吃，连个名字都不肯报，转头就要走。我得在家守着你，只能让咱家小闺女去送客。要不是这小伙子，咱家天都塌了。真是人不可貌相，可一掂量田儿和他的体型差，你说这事儿咋整？徐家这条件简直没眼看，可咱家田儿娇生惯养了18年，虽说懒，但架不住嘴甜心善。实在不行，去问问闺女的意思，只要她点个头不乐意，当妈的舍出老脸也得把这门亲事推了。报恩哪能搭上亲闺女的终身大事？万一她要是点头了呢？真别说，除了块头吓人点儿，这腰杆、这身腱子肉，莫名透着股狠劲儿。家里有这么号猛男坐镇，谁还敢上门找茬？自家闺女美若天仙，找女婿就得配这种硬汉颜值。老徐啊，虽说结婚是父母说了算，但我也想让俩孩子先见个面。到底成不成，还得看我家小闺女点不点头。这是规矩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田宝，醒醒，娘跟你商量个正事儿。娘，咋了？娘，宝啊，外头来了隔壁村老徐家，那家后生还是个单身户，今天上门来给你提亲了，咱去露个脸行不？外头都说我懒出枝，熬成没人要的老少女，我挨骂就算了，可因为我这名声，大哥相亲黄了好几个，姐姐在婆家也天天挨白眼，全家拿命宠我，我不能让他们跟着背黑锅。娘，走，我去见见他。哎呦，陆大哥，这好茶一年到头也就过年才舍得喝，使不得，使不得。这种神仙下凡的小娇娘，怎么可能看上我这个火阎王？
张脸，我认得他。闺女，你先随便看看，要是没相中，咱直接推了没关系。我上辈子简直拯救了银河系，要是换做别家，我祖宗早被骂成赔钱货了，哪能让我这么肆无忌惮的摆烂？老哥哥，实在对不住，我这脑子短路了。来，我背你出去。实在太费脖子了。大哥已经够壮实了，他比大哥还大了一圈，这胳膊比我的小腿肚子都要粗吧？他跟村里人一样嫌弃我，这么水灵娇弱的姑娘，见了我这活阎王哪有不怕的？今天被老爹硬拽来，我本不抱半点失望，可一闭眼就是1年前那张让我神魂颠倒的脸，到底还是生出了一丝非分之想。这会儿他肯定吓坏了吧？实在舍不得让这小祖宗受委屈。你怎么是个哑巴呀？我爹孙死了，村里婆娘说话全都扯着破锣嗓子，这动静怎么能这么酥软？说啥呀？难不成这铁憨憨也嫌弃我，是被他爹用刀架在脖子上逼来相亲的？100个不情愿。你不想娶我啊？绝对没有。你能蹲下来跟我搭话吗？活了18年，除了亲爹和亲哥，头一回离别的男人这么近，远看像头熊，凑近看还挺帅。我可不伺候男人，拿你当祖宗供着。娶了我，你这辈子别指望喝一口我烧的热水，更别提指使我干活了。抬起头，看着我。把我娶回家，你能宠我一辈子吗？只要你敢点头嫁，爷们儿这条命都给你。只要你敢下嫁，别说不用你伺候，我心甘情愿给你当牛做马。好。乔玉，你家那活宝小闺女到底许了哪户人家？哎呦，好日子定下来了，各位别急，等来喝喜酒的时候，自然就知道了。就陆田那又馋又懒的德行，能钓到什么金龟婿？捂得这么严实，8成是卖给哪个七老八十的老王棍冲洗了吧？哎呦，恭喜恭喜！你家这小雷税可算脱手了。要我说，早该把他打发出去，也不至于拖累你家大儿子到现在打光棍。你看我大孙子都能满地跑了，哪敢跟您比福气啊？您大儿子年纪轻轻就惹出风流斋，让您抱孙子了。我家儿子这会儿还在学堂规矩读书呢，哪像您家这么狂野。地里还有活，我先走了。走着瞧，倒要看看你家这懒货嫁过去几天能被婆家扫地出门。田儿，嫁衣得自己做才吉利，离结婚就剩1个月了，阿娘教你，跟着阿娘学，好不好？阿娘，我不想做。要不阿娘帮你把衣服缝好，你在上面绣对鸳鸯，这样好歹算新娘子动过手了。好，那你这2天先练练手，我5天内把衣服赶出来，留半个月给你慢慢绣。到底是要嫁人的大姑娘了，居然愿意干活。相亲那天，也不知她和徐安背着人聊了啥，反正结束后，我看她微微一点头，这门婚事就算成了。徐家做事讲究，就徐家父子那条件，这2两白银绝对是拿命攒出来的。看他们这么看重我家小闺女，我这颗心总算是放回了肚子里。
爹娘都出门了，肯定又是哪个街溜子跑来逗我。是我，许安。你怎么来了？半个月没照面了，万一被长舌妇撞见，免不了又要编排闲话。你先开窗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介意我进来吗？你进来干嘛？虽说快成亲了，可毕竟还没办事儿。大姑娘的闺房哪能让大老爷们随便进？丈母娘说你在家绣嫁衣，把手都扎成了筛子，你没事吧？今天我爹徐成才去镇上碰见丈母娘，唠了两句。我中午在饭桌上一听，直接从半山腰掉头跑下来的。阿娘肯定是故意透风，想让婆家心疼。可这么大人了，连个鸳鸯都搞不定，还弄得一身伤，真是丢人丢到姥姥家了。好着呢，一点事儿没有。让我瞧瞧，有啥好看的？嫁衣搞定了吗？没呢，就我这乌龟爬的速度，猴年马月才能完工。你往边上稍，准备下，我进来。放心，我进去就面壁，绝对不乱看。你坐过来点行不行？就这样不行吗？早知道就不翻进来了，好歹隔着窗户还能看两眼。简直美若天仙，比镇上那些千金大小姐强了100倍，绝对是我这辈子见过最靓的妞。我帮你上点药吧。不用，这点小伤擦什么药？那你待会儿自己抹点。那件半成品嫁衣呢？你要这干嘛？剩下的我帮你绣。他拿针，怕是连针都捏不稳吧？我可以学，别跟旁人说，等绣好了再偷摸送回来，就当是你亲手绣的。上次去镇上买的，听说城里姑娘都好这一口。大哥出门游历半年了，没人给我带新鲜玩意儿，嘴里早淡出鸟了。给你留2颗，很甜的。不用，你全吃了吧，我不爱吃这玩意儿。手心竟然烫得惊人，他就穿件薄褂。你很冷吗？没有，每年冬天手脚都这样，捂不热，找郎中吃药也不管用。田儿，今儿怎么没动针？我白天绣累了，晚上想歇会儿。嫁衣绣好了，手艺拿不出手，绣完一看鸳鸯倒像是变异的野鸡，拆了，打算重来。那你过来干嘛？从小到大谁对我不是客客气气的，偏他次次没个好眼色，眼神冷飕飕的。热脸贴冷屁股这种事，我可不干。手感真不是盖的，比我以前扔掉的那个破棉布手都强多了。你把手伸进去试试。这是什么毛？狐狸毛。好家伙，这么一大套，起码得耗掉一整张上好的狐狸皮。就这品相拿去镇上卖，妥妥能换回1两银子。他为了娶我，掏空家甲才凑了2两聘礼，如今居然舍得砸这么多钱买这玩意儿。当初点头嫁他，除了年纪到了，也是因为他救过老爹，人品不差。这木头桩子，原来真心都在这儿呢。你拿去卖了吧。废话，谁会心疼你的钱？除了自家媳妇儿还能有谁？我才没有！你赶紧拿去卖了。这是我自己进山猎的，没花钱。放心，以后家里的钱全归你管，我不乱花。谁跟你我们家了？还没过门呢，谁要管你的钱了？你管我的钱。我看走眼了，这家伙哪里是不善言辞，简直太会撩了。你确定成亲那天让我穿这个？要不我去给你买一件？时间确实来不及了，
只能硬着头皮送来。算了，其实能看出后面真姬细密了不少，就是最开始形没打好，我自己稍微改改也能凑合看。眼瞅着就要成亲了，按规矩婚前3天男女不能见面，等下次碰头就是在洞房了。他居然刮胡子了，平时脸上青灰一片，加上那魁梧身板，活脱脱一个山大王。家里俩大老爷们日子糙得很，这么一捯饬，土匪气全没，隐约还有点翩翩公子的味道。你盯着我看什么？你今天看起来不太一样。你喜欢我这样吗？来之前我特意洗了头洗了澡，脸搓了好几遍，刮胡子更是破天荒的细致。我可没这么说。姐姐出嫁前跟我咬耳朵聊的那些闺房秘话，难道就是这样？我爹妈回来了，你赶紧走。虽说闺房在最里面，不一定会被撞见，但保不知妈会突然推门查岗。等我来娶你。哎呦，到底是人逢喜事精神爽，瞧瞧人家乔玉这气色，借大家吉言，感谢各位来捧场，今天敞开了吃喝。听说男方给了2两白银做聘礼呢。啥？2两？哪止2两银子？瞅见院子里挂的那几块大皮肉没？也是跟着聘礼一块送来的。我的亲娘嘞！谁家这么冤大头，花这么多钱娶个活祖宗？有这闲钱都能讨俩小老婆回家干农活了。谁知道呢？我今天就是特意来长长见识，看看到底是哪路财神爷。听说是外村的，咱村谁掏得出2两银子？更别提娶陆田了。该不会是卖到镇上给哪个老头当续胼了吧？陆田那性子，去大户人家做田法也挺好，起码不用下地干活，不然就他那懒出枝的德行，迟早挨打被退货。就是，幸亏长了张狐狸精的脸，只能靠这皮相。嘘，赶紧闭嘴，他妈进来了。紧张吗？哪能不紧张？以后再也不能赖在爹喵怀里作威作福了。婆家是个什么龙潭虎穴还两说。田儿别怕，徐家要是敢欺负你，你就回家找姐，姐替你削他们。姐姐嫁人后日子过得也糟心，婆家人还总拿我这个懒妹妹敲打她，可姐姐从来没怨过半句，永远把我护在身后，就像小时候跟村里小孩对骂一样护犊子。好，我最喜欢姐姐了。你个小没良心的，就知道撒娇。刚进门我还听见你说最爱亲妈呢。田儿乖，盖上这盖头可就千万不能再摘了。新郎来啦！狂跳的心脏声彻底被外头震天的锣鼓淹没了。顶着这破盖头，脖子早就酸僵了。这糙汉怎么还不来掀盖头？你干嘛呢？什么？你后悔了？你刚刚哭了。那么乱糟糟的场合，他竟然察觉到了。你怎么知道？我明明很小心，没把眼泪蹭你背上。气氛怎么降到冰点了？这家伙变哑巴了，我又看不见他的脸。如果我后悔了，你又能拿我怎么样？我们已经拜过天地了，你已经是我的女人。
折腾了一天，就早上灌了碗甜汤，被人像木偶似的摆办到现在，浑身骨头快散垮了。掀开盖头还得看着男人甩脸子，这家伙绝对是婚前忽悠人，刚进门就直接原形毕露。别哭，连我哭你也要管吗？怎么才能不哭？我快饿死了。等我一会儿。这么多，你先吃，就这一碗都不够塞牙缝的。自家父兄饿极了，吃饭也快，但绝对没他这么粗鲁奔放。怎么不吃？你就不能吃慢点儿？嫌弃我？我可没这么说。我本来就是个糙人，这么吃早就习惯了。反正她都后悔嫁进来了，还管老子怎么吃饭。你果然是结了婚就翻脸，之前几次见面还装的人模狗样，这一进门直接破罐子破摔了。不吃饭了？饿死也不吃。动静这么大，用脚趾头想都知道这糙汉绝对听见了。不吃了。吃饱了。这是什么鲜小鸟味？难怪背起来轻飘飘的没几两肉。今晚还有正事，破例迁就一回吧。这样总行了吧？虽然吃的还是跟打仗一样，但好歹没了那些要命的噪音。起得比鸡早，又被折腾一整天，只想赶紧睡死过去。以前在娘家吃完饭洗漱完就躺平了，现在这男人不回来，我一个新媳妇儿也不好意思乱跑，只能干等着他回来打水。你吓死我了！你怕我？你先去漱口。你满嘴都是酒味儿，再不漱口，我都要被熏醉了。矫情！你说什么？想到当时外面锣鼓喧天，正美滋滋把人娶进门，却突然听到你在哭，你为什么后悔了？我没有后悔。那你为什么哭？我舍不得我爹妈不行吗？虽说离家不远，可嫁了人身不由己。亲姐嫁到隔壁村，一年想回3次娘家都比登天还难。只是舍不得他们，没有后悔。那你是我的女人了。不然是谁的？难不成今天跟你拜堂成亲的是鬼吗？那我们赶紧洞房吧。你喝多了吧？今晚本来就是我们的洞房花烛夜。我要洗漱。那你就去洗啊。坐下。不洗正好，直接洞房。你干嘛？真话。哭什么？我害怕。刚过门第一天，我竟然硬生生把新媳妇弄哭了2次。怕什么？你这副样子，谁不害怕？
我去给你打水。他的力气真的很大，还好醉酒的他也没有对我强来，不然我真不敢想象。不过，他虽看上去很凶，但好像也不是很难说话。过来洗。我还要洗脚。给你换盆水来。天太冷，一盆水没一会儿就凉透了。等等，刚烧开的热水，这么下脚，非得把脚尖烫脱皮不可。还挺舒服，有人伺候求之不得。给你按按。你那么大劲儿干嘛？我明明已经很轻了，我再轻点儿。不要，真是疼死我了。怎么不躺下？早就听说过这丫头能躺绝不站着，今天倒是反常。你要睡里面还是外面？我睡外面，睡外面方便。我起得早，省得动静太大吵醒你。屋里黑灯瞎火，什么也看不见。心跳的好快，脸烫的要命。还在哭？一开始我还咬着嘴唇死憋着，后来实在憋不住了。可是我越哭，他居然越起劲。人家根本不疼，我的牙都要酸倒了，傻子才继续咬。自己这刚过门的媳妇儿不仅懒，还是个水做的，一晚上不知道哭了多少回。这满身腱子肉，她咬着一口跟挠痒痒有什么区别？真没辙。要不，你再咬一口？不如这样，我自己捶自己一拳，你让我再来一回。一口老血差点喷出来，我险些当场气晕过去。累坏了，不过这男人的怀抱确实暖和。原来娶媳妇是这种感觉，抱着贼暖和，睡着也舒服。浑身酸疼的要命，尤其是双腿之间，
要不是新婚头一天，按我以前在娘家的脾气，绝必要在床上一躺一整天，绝对不带起身的。我皮肤本来就娇气，徐安那双操手摸过的地方竟然全留了印儿，真是气死人了！混蛋！家里就剩我一个人了，早就凉透了，看样子放了挺长时间。爹，刚起，坐着等会儿。爹手艺好，娘家的桌椅板凳柜子都是他亲手打的。婆婆乔玉又是个会收拾的主，到处都透着生活的热乎气，哪像这般冷冷清清，只有四面墙。你几点起的？卯时1刻。天还没亮，难怪我一点动静都没听见。今天还要进山吗？天气不好，进不去山。哦。垫2口就行，我现在去做午饭。聘礼和酒席把家底都掏空了，这小鱼还是大清早去河里现抓的。以前爷俩粗茶淡饭凑合了一辈子，现如今家里是一滴都不剩了。以前在娘家，肯定没少吃香的喝辣的，绝不能让媳妇跟着我受罪。中午先喝鱼汤，下午我去镇上给你买肉。大哥念书花钱，爹娘节省惯了，但大哥宠我，零嘴全进了我的肚子，才养出这身肉。可他打猎全凭运气，经常半个月摸不着值钱货，聘礼掏空了家底，还得留钱给公公防身。不用买肉，我不怎么馋那口。我帮你烧火。临走前亲妈嘱咐过，进门得多帮衬，别让人家看笑话。你确定会弄这个？你先把火给我点着。出去歇着，这活不用你干。没事儿，我能帮你烧。闻着真馋人，爹不会游泳，家里想吃鱼只能去集市买，那可比猪肉还贵。吃饭，别客气。嗯。爹，你也吃。我不吃，留给你媳妇儿吃，她有的是。鱼骨头都煎酥了，别怕卡嗓子。那这块你吃？给你就吃。手心都出汗了，这男人怎么变脸比翻书还快？要不要跟我一块去镇上？去镇上干嘛？买只老母鸡养着，以后能下蛋给你吃。自打我娘走后，家里活物全换了口粮，再没养过了。我平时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，上次去镇里还是10岁跟着大哥去，真不想动弹。坐牛车去吗？我一般都走着去。那我不去了，得走2个多小时呢，打死也不走。哼，坐牛车你去不去？坐牛车倒是能考虑考虑，虽说以前在娘家也常一个人待着，但这破屋子毕竟眼生，相比之下，还是跟着他更有安全感。
行吧。这就是徐安刚娶的媳妇儿，怎么生得这么白净？看着根本不像咱这穷山沟的，倒像是镇里娇生惯养的千金小姐。徐安这是走了啥狗屎运，居然讨了个这么水灵的老婆？你们还不知道这新媳妇什么来头吧？看着根本不像咱这穷山沟的，倒像是镇里娇生惯养的千金小姐。徐安这是走了啥狗屎运，居然讨了个这么水灵的老婆？你们还不知道这新媳妇什么来头吧？姓陆，对头，就是老陆家的闺女。难怪长这么俊，你看那小脸蛋儿，比村长家闺女还嫩，掐一把都能掐出水来。听说那丫头从小娇生惯养，这么大个人一点农活都没干过，娶回去不得当活祖宗供着？徐安脑子进水了。你想差了，你瞅徐安那铁塔似的块头，嫁过去指不定谁伺候谁。就他那砂锅大的拳头砸下去，那小身板不得当场去了半条命？我看他进了徐家门，就算想偷懒儿也由不得他。也是，我到现在瞅见徐家那小子都心里发毛，更别说他那风吹就倒的小身骨了。这小丫头以后有的受喽。我就用这水洗脚吧。今天才摸清情况，徐家离打水的地方挺远，他每天挑满一缸水得花快1个小时，这水还是得省着点造。心疼我打水受累了？我才没有。真没有。要是敢说没有，这头饿狼肯定能一口把我生吞了。赶紧的，水都要凉了。这水已经不烫了，我凑合用，洗完再给你端盆新的。咬自己干嘛？啊！嘴皮子都要被你咬破了。哪有那么夸张？我又没毛病，干嘛自己虐待自己？徐安和公公早就下地干活去了，我还想着今天早起呢。毕竟公公在家，刚过门的新媳妇天天日上3两才起，实在说不过去。早上他起炕时，我明明听见动静了，可这身子骨实在太软。算了，好歹今天比昨天早起了半个钟头。多亏以前大哥教我认字，怕我在家憋出病，弄些话本给我解闷儿。徐安回家从来不敲门，以前在娘家就常有2溜子敲窗户，我都是装死。这会儿到底要不要出去探个头？谁啊？是妞妞，是大哥的表妹。你来找徐安吗？他没在家。嫂子，是大哥让我来给你做午饭的。村头有汉子进山失踪了，别人死活拉大哥进山寻人，他不知道啥时候能回来，特意交代我来给你搞口饭吃。昨日徐安才说最近不进山，这会儿跑去帮忙会不会有危险？那人是怎么丢的？徐安去救人会不会出事？我也不清楚。不过徐大哥15岁就一个人进山了，熟门熟路，嫂子你尽管放宽心。
徐大哥腾不出手背老爹回来，只能先把徐成才托给我爹照顾了。挺不好意思麻烦人家，没奈何自己连火都不会生。来，我们一起吃。嫂子，你平时吃饭都这么慢吗？怎么了？我要是敢这么吃饭，早被我爹打死了。我爹那脾气可凶了，挑水回碗一丁点都能追着我满街打。在乡下，爷们儿打人是家常便饭。瞧见村里这些调皮捣蛋被追着揍的小孩，我就觉得自己投胎投得真好。我阿爹从来不打我。你爹居然从来不打你？确实没打过。那你也不用干农活，也不用帮家里挑水吗？不用。那洗衣裳、挖地、种菜、煮饭、洗碗这些，难道全都不用做吗？嫂子，你这日子过得真神仙，比村长家闺女都舒坦。难怪我爹说徐大哥娶了个祖徐嫂子。没事，快吃饭吧。徐大哥25才开润讨着媳妇儿，要是让我给气跑了，亲爹非得追着我打穿3条街不可。让你做饭已经过意不去了，哪能再让你洗碗？你坐那儿歇着，我来。你要不要看故事书？我不识字。村里娃不识字太正常了，没事儿，你先坐会儿，等我洗完碗念给你听。好呀好呀，今天那人家求到徐大哥头上时，他正地里忙活呢，我爹娘就在旁边，听说要陪新嫂子，二话没说就答应了。牛牛才13，也就比我小5岁，可看着比我矮了一大截，瘦得没个人样。给，带上暖和暖和。嫂子，我不要，别给你弄脏了。没事，脏了洗洗就是。这也是你爹打的？不止他打的，还有李正家。这种伤要是长在我身上得多疼，可我也救不了他。听我给你念故事吧。真，这个字我也卡壳了。大哥教的字虽然不少，但有些生僻的还是拿不准。没事，嫂子，你已经够厉害了。你是我见过识字最多的女人。醪糟，酒香味儿，甜滋滋的。醪糟是什么？嫂子，你吃过吗？我也没尝过。书上说闻着像酒，其实不是，甜滋滋的，特别香。听说京城那边的人都爱吃这个，听着就好想吃。京城啊，估计这辈子出个镇都难，更别说去京城了。大哥送来的这本是讲吃的，里面还写了怎么做，发现做法并不难，没准咱们可以做这玩意儿得用糯米。如今这年月，糙米都贵得烫手，更别说比白米还贵的糯米了。我爹娘哪舍得糟蹋粮食给我做这个吃？你们这是怎么了？你可算回来了。听这动静，这丫头是盼着我回家呢。怎么样了？没出什么事吧？人找到了没？找到了，没出事。今天多谢你帮忙。前几天刚做了几个新弹弓，送你一个。好呀好呀，徐大哥做的蛋打鸟百发百中，村里小孩可眼馋了。正好我之前那个刚被我爹收。怎么没把公爹接回？
衣服怎么全湿了？都能拧出水来。这么冷的天，浑身湿透，不知道先换衣服，满脑子居然还想着那档子事儿。你疯了！在山里一个水坑找着的人，那汉子家里有人突发疾病，买不起药，硬着头皮上山，脚底打滑，栽进了冰水里，冻晕了。我跳进水里才把人捞上来。那你怎么不先换衣服？我衣服颜色深，大伙全围着那昏迷的汉子，也没人注意我。本来打算回家换身衣服再去接老爹，结果一进门，看见你眼巴巴等着我，脑子一热，就全忘干净了。赶紧去换衣服啊！穿成这样不冻死你！你跟我一块儿去。你以为你能逃得掉？怎么，敢看了？敢看？你赶紧穿你的衣服吧。别怕，别怕。别闹，这大白天的。晚上不吹灯行不行？不要，今天这出算是给我提了个醒。万一以后男人不在家，总不能天天指望别人来喂饭。出门前我妈交代过，两人过日子不能全靠一个人干，时候长了早晚得出大问题。嫁了人就不能再耍大小姐脾气了。用不着你学，在娘家不用干，嫁给我照样不用干。我就是想学。陆田，我把你娶回来可不是让你当丫鬟伺候人的。以前在娘家怎么过，现在照样怎么过就行。你该干的就只有把我当成你的男人，安安稳稳跟我过日子。到了晚上，乖乖配合我睡觉就行。你大白天瞎说什么胡话？就咱俩这体型差，真要杠起来，我根本尿不过他，还不是全凭他说了算。今天不用你烧火，出去等着吃就行。这玩意儿居然还能酿成米酒！放心，没事。我差不多卯时一刻回来，你安心睡，回来叫你。那你千万注意安全。这么早上山了？嗯。这野鸡我买了。这只不卖。为啥？徐安打的猎物不全拿去卖了吗？平时有钱人家买去打牙祭的。我媳妇今天回门，带给丈母娘的。你想要，我明天再跑一趟。原来如此，那麻烦你明天帮我跑一趟。媳妇儿最近身体差，买只鸡给她补补。行。那是什么？糙米。也是带回娘家的。嗯。离秋收还有好几个月，他居然舍得下血本送这么多。想当年大姐回门就带了小袋红薯，姐夫还骂骂咧咧好几天，嫌大姐结了婚还倒贴娘家。谢谢你。你谢什么？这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来我家提亲时，知道我爹就是你1年前救的那个人吗？只要他不乐意，我绝不勉强，压根儿没打算谢恩图报。谢谢，太谢谢你救了我爹。
我爹一直想找你当面道谢。没啥好谢的。缘分这东西真绝，我们俩居然真成了两口子。来啦，阿娘，几天不见女儿，想死娘了。走，进屋，你爹亲自下顾，做了好吃的。田儿，多吃点儿。谢谢娘，娘你也吃。儿子带回来的，一直没舍得喝，今天特意拿来招待女婿，我给你满上。哈哈哈，行，今天高兴，咱爷俩多喝2杯。这酒莫不是馊了？怎么一点酒味没有？确实是没酒味儿，酸酸甜甜，倒挺好喝。爹，这酒放多久了？快1年了。田儿大哥去京都带回来的，说京城人都爱喝，叫什么米酒。我知道这个，书上写过，这叫米酒，糯米酿的，有酒香但不辣口。爹，你们喝着是这味儿吗？对对对，就这味儿。那就没坏，书上就是这么写的。喝酒伤身，喝这个不容易醉，还养人。京城带回来的洋气玩意儿，没坏就行，味道确实绝。行，那咱就喝这个。想尝尝？太香了，只能抿一口。本以为会辣嗓子，没想到酸甜可口，一点白酒味都没有。你想喝醉？没有酒味儿，但有酒精，且后劲儿不小。这壶酒已经见底，我和老丈人一人灌了半壶。喝的时候没感觉，这会儿倒真有些上头，脑袋昏沉沉的。这么厉害？阿玉呀，也不知道我这小闺女嫁过去过得咋样。那个徐安安块头那么大，洞房的时候闺女那么娇弱，怎么受得了？你在发什么疯？我没有，你不也说让我随时盯着点，看徐安会不会动手打咱们闺女啊？他爹喝高了，满嘴跑火车，我先扶他回屋躺会儿。要死啊！每次灌2杯猫尿就胡说八道，当着女婿的面扯这些，脸都丢尽了。阿玉，你掐我干嘛？疼死老子了！疼死你活该！我打死也想不到，亲爹喝多了连那种事儿都往外秃噜，而且还猜得这么准。难道他也喝断片了？干甚？你没醉？没有。其实我酒量一般，怕第一次回门喝趴下丢人，我刻意压着节奏，没像老丈人那样牛饮。你别往心里去，我爹娘就是太担心我了。我知道，你好好跟我过日子，我不会打你，也不让你吃苦。好，我是真想好好跟着男人过。徐安，你别见怪，他爹把这小闺女当眼珠子疼，嫁给天王爷他也不放心。其实，他爹特别认你这个人，不光是因为你救过他的命，更看重你这些年一个人给老爹养老送终，还能把日子过得红红火火。他爹私底下把你查了个底儿掏，虽说10里8乡都怕你这尊煞神，但村里谁家在山上出事，第一时间求救的永远是你。你也次次帮忙，绝不含糊。冲这份仗义，你的人品绝对杠杠的。加上今天回门，他一大早进山打野鸡，还提来普通人家够吃1个月的糙米。
要不是把田儿放心尖上，哪会下这种血？我知道你会心疼咱家田儿，以后你就把我当亲娘。田儿这丫头有点懒，但心眼儿好，贴心，你慢慢教。若是她犯轴不听话，你直接找我，我替你削她。丈母娘这是在点我，万一以后两口子闹矛盾，让我手下留情，乡下爷们打老婆的烂事满天飞，他们体型差悬殊，爹娘有顾虑太正常了。好，只要他肯跟我踏实过日子，肯跟我睡一个被窝，哪怕他把家拆了都行。得亏他没喝成一滩烂泥，还能勉强自己走2步。要是像你爹那样死狗一样，就算再来8个好汉，也抬不动他。田儿，你歇着，一回娘家什么都不用干，以前当祖宗，以后还当祖宗。阿娘，没事的。你跟从前一样，陪娘唠唠嗑就行。你跟娘交个底，这几天过得咋样？你爹早早就交代，你一进门必须严加盘问。为了这事儿，我们老2口整宿睡不着。挺好的呀。许安没逼你干粗活吧？没有。这几天除了他做饭，我帮忙看两眼火，其他的跟在家一模一样。没让你洗碗、理衣、挑水、打扫，甚至伺候他洗澡、洗脚，都没有。也没逼着你学做饭。前天我想跟他学，他死活不让。他说我以前在家啥样，以后就还是啥样。他真这么说？没想到我这懒闺女居然有这种福气，碰上这么个绝世好男人。徐安这孩子确实不错，但日子还长，以后的事儿谁也说不准。娘嘱咐你的话全忘了。平时扫个地、抹个桌子的活儿，你得抢着干，千万别让他觉得你是个废物点心。还有，娘之前教你的那些招数，你到底记没记住？什么？你这丫头怎么把娘教你的绝招忘了？娘不是让你学会示弱，懂不懂利用这张漂亮脸蛋儿？幸亏你生得好看，只要你撅着嘴、红着眼眶撒个娇，哪个男人顶得住？连我这当娘的看了都心疼。不理你了。这死丫头，跟亲娘还害臊。难道女人结了婚就只能这样吗？以后回这个家只能叫回娘家了。大哥甚至都不知道我已经出嫁，等他再回来，那个被全家捧在手心里的幺妹已经不在了。田儿，怎么了？阿娘。大哥还不知道我成亲了，他要是回来知道了，会不会发脾气？你大哥把你当命根子疼，哪舍得生你的气？要生也是生我和你爹的气。提起这个大儿子就头疼，这孩子从小极有主见，走起来9头牛都拉不回。早撺算着给他张罗媳妇儿，他死活不干，非说等幺妹出嫁了再考虑，硬生生拖成了大龄剩男。不过好在他有出息，被先生看中带在身边，走南闯北长了见识，不像村里这些人一辈子连镇子都没出过。大哥最近来信了吗？最近没动静。
不过按上次信里说的日子，估摸着已经在回来的路上了。今天非得煮顿饭给他看看。这破货怎么死活点不着啊？你在搞什么？我想煮饭。可是这火怎么都点不着。我只是想帮帮他。结婚这2个月，他简直像个铁打的机器，每天从早忙到晚。现在多了一张嘴，担子更重了。我经常发现他胳膊上有伤，他总说是山上不小心刮的，可那伤口根本不像。不是跟你说了不用干这些？八成是遇上猛兽了。那大山里头可没表面这么太平，越往深处狼和老虎越多。我还亲眼见过一个比人还高、浑身长满鬃毛的怪物，光那眼神就能把人活活吓死。不能就在外围打猎吗？非得往深处走？现在外围连根毛都打不到。打仗结束了，好多当兵的回乡种地，进山打猎的人也多了。外围顶多能打几只野鸡野兔，根本卖不上价。爹，您当年是怎么受伤的？我呀，那会儿年轻气盛，太狂妄，追一只狐狸追了整整1天，眼看天都黑了，本该赶紧下山，可我偏不信邪，结果越追越深，天一黑，狼群就出来了。现在还能活着喘气，都算老天爷赏饭吃。都怨是我造的孽，就因为我的狂妄，整个家彻底毁了，媳妇儿没了，徐安也没了娘。原本11岁的徐安是私塾里最聪明的孩子，本该有个光明的前途的。爹，您别这么想，你也不想出这种事，别自责了。好孩子，你是个好孩子。看着他心疼徐安，我心里好受多了。至少儿子身边有个知冷知热的人，以后就算我2腿一蹬，也有人陪着他。放宽心，徐安比我厉害，脑子也比我好使，绝不会出事的。我以前真不知道打猎这么玩命。他就算胳膊带着伤，回来吭都不吭一声，照样挑水做饭下地干活，晚上还得给我洗脚。